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耳鼻喉科林焕宇医师，欢迎大家来到诚心来聊聊。那在我们这边呢，是我的病患张先生。张先生之前是睡眠呼吸中止症重度的患者，那他接受了这个达文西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手术。张先生之前有在其他诊所治疗过吗？可以分享一下目前的这个治疗的这个经历吗？因为那个时候是在准备公务员考试，因为那时候全职就压力大，有陆陆续续发生晚上就是没办法睡，突然惊醒，我就去看着中医。我先去看中医的关系是因为我不想要一开始就吃安眠药。然后后来没有什么用，过了差不多1个月，我又去看了身心科，然后身心科那时候就给我开了史蒂诺斯的药，然后他们是说那个考完以后应该就会改善，因为压力就解除了。可是后来过了1年以后，好像这个情况一直都在。我后来就到了台北工作，然后在内湖的时候也是有看其他的身心科，一样又是开史蒂诺斯，然后说辞都差不多，都没有那个准确对症下药。刚好那个巧合下，我想要来治疗我当初的扁桃腺肥大，后来才意外发现说我今天有呼吸中止症的情况。像睡眠呼吸中止症呢，它其实常见的症状包含就是会有影响到一些白天的睡眠。那因为缺氧情形，所以晚上可能会像张先生这样，他可能会忽然惊醒，因为喘不过气来。那所以这些也会影响到他白天工作的一个情况。在我们科内同仁一开始呢，有帮张先生安排了这个叫做睡眠检查。那我们可以透过睡眠检查观测这个张先生这个睡眠的情形，可以看到他说他这个缺氧的很厉害，次数非常的高，那判断为是一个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。那因此让张先生接受这样的一个手术的治疗。那手术的话，大部分前期我们还是会希望病人建议戴呼吸器。那张先生对呼吸器不知道有没有什么的一个看法？那时候因为我没有看到实体，我就想说，如果说睡觉都要装着一个东西的话，就类似生命维持器这样子，那我想说干脆开刀一劳永逸好了，毕竟我都还年轻，就没有想说要去装呼吸器的问题。其实呼吸器相对还是有效，但这个也是大家最常遇到的问题，就是说他在睡眠的时候必须要戴一个氧气面罩，那相对非常的不舒适哦。那经过评估，那我想张医生他是蛮适合的，因为它结构上扁桃腺相对的肥大，然后会挡住我们这个睡眠呼吸的部分。那所以经过这样一个达文西的手术，那可以来改善张先生这些病症，然后进而改善他的睡眠品质。那达文西应用在睡眠呼吸中止症相对是蛮成熟的哦。那主要我们是经口做这样的一个手术。那达文西的特点就是利用内视镜，它是3D 立体的视角，那配合我们的这个机械手背，它是540度的旋转，所以在嘴巴这个小小的空间呢，它其实可以做非常灵活的运用，并且做精准的切割，来达到这个手术治疗的这个方式哦。主要这样的一个手术呢，最怕的就是这个术后的疼痛跟出血，因为毕竟伤口在嘴巴里面，所以疼痛感其实是相对强的。不过借由达文西精准的切割，破坏少，那可以大幅减低这样的情况。那当然，第二就是出血的话，我们外科医师一定要做好止血，然后再配合这个术后的卫教。比方说这样的一个病人，他伤口在嘴巴，所以他配合一个软流质饮食，我想相对会比较安稳。那目前手术相当的成功，那我们来想请张先生来分享一下他目前术后的一些改变状况。我以前的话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会有突然惊醒，呼吸不过来，然后就是陷入恐慌状态。开完刀了以后，呼吸的话整个就是非常的顺畅，然后晚上就是没有再突然惊醒过。那今天很开心，张先生莅临我们现场来跟我们分享一个治疗的一个经过。那我是耳鼻喉科林焕宇医师，大家有这样一个问题，有睡眠方面的情况，那欢迎来到诊间来找我们，可以做一个评估，然后安排一个睡眠的检查来帮助你们。那感谢您的收看，别忘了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哦，谢谢，拜拜。